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尤教授音乐课堂。我的歌由你来听。这一期节目，我想和大家来聊一聊假声，就歌唱中的假声到底是怎么回事。很多人啊，一提到假声就会有点打怵，啊，觉得哎，真声我能用啊，我平时说话都用的是真声，但是这个假声怎么发啊，是不是挺难的？啊，实际上呢，我们对假声的这个概念要有一个正确的认识，就每个人的假声区都是不同的啊。有些人你看他的假声用的特别好，他天生可能就会有这样的一个好的一个假声状态，或者是他到很高的音区才用到假声，但是呢，你可能到稍微偏高一点音区你就要用到假声了，是因为你们的这个声带构造不一样，就你们的 size 不一样啊，就是你可能是小号的、中号的嗓子，他可能是大号嗓子，所以我们能够到的音区是不一样的。如果说你只能够到这儿，那么你超过这个地方以上你就要假声了啊。那么如果他的声音能够够到这儿，那么他在这个地方啊，在你的假声区他可能还能用真声唱。所以说每个人都不一样啊，所以说唱歌这个东西啊，每个人的声带的结构都不一样，每个人的嗓音条件也不一样啊，所以说我们呢也很难一概而论。但是呢，我可以告诉大家假声的原理啊，假声应该是怎么样去处理，方法上基本上都是相通的啊，希望呢对大家会有帮助。好，我们在真声的时候我们讲过，我们生活中的声音都是真声，我们说话啊，我现在说的话这是真声，我们很少用假声去说话。你这个人怎么这样这个感觉好像是孙悟空在说话啊，就是很奇怪啊。一般我们生活中是用不到这个假声的。从原理上来讲，真声就是我们的声带啊，整个声带都在动，都在震动。假声呢是声带边缘，就一点点边缘在震动，就跟一个橡皮筋一样的。大家小时候玩过是个跳橡皮筋嘛，就是这个橡皮筋如果说你拉紧了，不是拉得很紧的时候，这个橡皮筋我们一掰它，它可以完全震动，这就是真声的原理。如果我们把这个橡皮筋拉到极致，你一掰它的时候，它是不是震动的幅度就会很小？这个其实就是叫边缘震动啊，局部的震动。所以我们唱假声的时候，我们的声带的这个受力就相当于橡皮筋拉到很紧的那个状态啊，所以说它的震动频率就比较小，运用起来也就不那么容易。好，那么假声是什么样的呢？我先给大家示范一下，大家可以来听一下啊。有一首歌《红豆》，大家应该听过吧，这个歌曲呢最早是王菲演唱的啊，女生版，后来有很多的翻唱版本啊，有男生的版本啊，有什么方大同，好多的那个选秀歌唱比赛大家都在用这首歌，所以说男生版女生版都有啊，大家都可以去选自己不同的版本。那么我现在先选一首适合男生的版本啊。有时候宁愿选择留大家可以听到这里面呢有两句用到了假声。宁愿选择留恋不放手，等到风景都看透啊，留恋不放手这地方，宁愿选择留，这是真的，宁愿选择留还是真声，留恋，这个恋字一下子转到了假声啊，这个叫真假转音啊。这种用法呢一般都是要经过专业训练啊，才能够把我们真假声转换的这个痕迹给磨平啊，磨掉啊，否则的话真声一下子转到假声，很容易就真假声会打架啊，声音就不自然。还有下一句，等真声，等到换到假声了，等到风景啊，这个景字大家刚才有没有发现，其实我就是真假声这个没有结合好啊，有点打架了，等到风景啊，打架的这个效果，等到风景啊，这个景字实际上是用的是混声啊，我们这里先不讲混声的问题啊，我们后面再讲。所以这三个字，等真到风
假到疯啊，这两个字都是假的。七七啊，这个要回来了，音区有点回落了。这个地方其实用的是混声。等到风景，哎啊，这个假声也可以用啊。我现在用的是假声，所以说，有同样一个音，我们在演唱处理的时候是有很多种方法的。我可以用假声这个景子，也可以用混声。等到风景，你看真假都有。等到风景，这还是全假的。等到风景，这个就变成真声了。啊，当然了，一下子换这个景字换成真声不好听啊。我们所以说还是用假声来处理吧。等到风景都看透，都看透，回到了真声。所以这个歌里面，啊，用到了真假声的这种转换，啊，是有一定难度的一首歌。那么假声是怎么发出来的呢？我估计大家很关心的是这个问题啊。啊，那有人说你那个是自然的已经有了，那我怎么去能够做到这个呢？我告诉大家一个方法啊，其实大家可以唱一个大跳的一个训练啊，比如说啦啦，这是啦，完全是真的。啦变成假了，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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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感觉到吗？就真跟假，就是真声跟假声来回的转换啊，可以让你的假声转换时候的这个痕迹给磨没掉。那么我们在发音的时候，你可以去先试着找一个轻轻的啊，不要很重的一个力量，轻轻的去找一个音，啊啊啊，发一个啊。然后呢，假声的声音是一定要进头腔的，就我们的共鸣啊，我们真声的时候一般都是在胸腔的共鸣，你假声的时候一定要透过这个鼻腔要上到头腔去，如果你的鼻腔不通的话，你假声可能很难上得去。所以说鼻腔这个是一个关口，你如果把鼻子捏了，不通了，不通声音就会上不去，声音就不透，不透你的假声就会很难听。开口音一，闭口音一，一呜呜呜啊，呜呜，很容易集中的一个声音啊，就是啊一呜，我们都可以试。啊，假声啊，就是你怎么分辨是假声？就你生活中不会说的、不会用的这个声音，我估计可能就是假声啊。我们生活中不会用啊，你好吗？不会那么说话的啊。所以这个已经到了一个比较高的音区，就是假声区了。一，一，这个是假声。呜呜呜，乌母音比较容易发。好，所以说我们在练的时候，大家一定要做到的一点就是把头腔声音要往上走，气要往下沉。唱歌的一个原理就是，音区越高，气息要越往下沉。啊啊啊！一一一，你看气要在这儿往下沉，啊，声音要往上捅，啊，是一个反向作用。如果要是这样，你还找不到假声，那么再告诉大家一个小秘密、小技巧，就是你用打哈欠的一种状态去发出一个音。大家有没有有时候伸懒腰啊？伸懒腰的时候，那是声音最放松的一种状态。然后呢，这个软腭会自然的提起来，实际上就是大哈欠的状态是，就是我们声音的这个相对来位置就会共鸣腔会到这个头腔的一个状态啊，软腭自然就会提起来。就是我们讲，唱歌最好的一个状态就是惊讶的一个状态。就我们生活中很收到了一个 surprise， 就是、哦、这个状态，你看有没有感觉到头腔一下子就
上去了，声音一下子就到上面去了。本来我们的状态就在，你看，哦，你看这个声音就找到了，哦，哦，啊，如果说你这个状态不够，哦哦，你状态没提起来，没到这个状态，你声音是很难上得去的，啊，所以说一定要有一个很兴奋的一个状态去找假声的这个声音，这是一个小技巧啊，也是个小秘密，大家可以去试一下。当然了，这个假声呢，在歌曲中的运用一般都是过渡型的啊，因为假声比较难发。如果说持续的假声，那是对声带，因为你看啊，声带就橡皮筋已经拉直了，拉到极限了，拉到很紧，你长期拉声带是很吃力的啊，所以说我们长期的假声唱歌，声带是很吃力的。所以说一般作曲家在写歌的时候也不会说我经常啊让旋律在高音区假声区持续啊，那除非是跟那个歌手有过节啊，我要整你呵呵，我要那么去写啊，让你就是受累啊。一般的话就是我们量身定做的歌曲都不会那么写歌啊，就是过渡性的假声比较多。但是呢，也不排除有些人天生假声条件特别好，我就是能够在假声唱旋律啊，这样的歌手也不少啊。这个如果你有这样的特点，那你就可以把你这个特点给挖掘出来啊，可以找一些适合你的这样的歌曲来唱啊。比如有一个台湾歌手林志炫，就他就是以这个假声区唱旋律而著称的啊，非常有特点。输了你，赢了世界又如何？大家可以听，他就整个旋律都在高音区啊，所以他的这种声线，他的那种音色啊，也是一般歌手很难做到的，所以他就形成了自己的风格，形成了自己的特点啊。如果你有这样的一个优势，哎，那你就跟人与众不同，你要挖掘出你这个优势。那么我在这里呢，再给大家示范一首伍思凯有一首歌曲叫《爱要怎么说》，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啊。好，我给大家示范一下啊。告诉我爱要怎么说，爱要怎么做，我的手中算不算拥有？告诉我爱要怎么说，爱要怎么做，心中的火谁让它燃烧。好，大家可以听到，哎呀，这唱的我有点头晕了，呵呵，头晕是正常的啊。有时候你唱歌唱的时间久了，哎，头晕了，就说明你气息用的是对的。那么这个歌其实是有一定难度的啊，就是它一直在假声区。告诉我，这是真声区，音并不是很高啊。告诉我爱要怎么说，真声完全是可以唱的啊，这个音区如果我来唱的话，我用真声可以唱出来。但是大家有没有发现，我用假声处理它是不同的效果。所以说唱歌就是我们有很多的方法，如果你只会用一种真声，那你的手段就很有限。而我会用真声，我会用假声，那么我这边的时候用真声，我下一边用假声啊，或者是我真声假声混着来，哎，那你的歌曲就处理得非常有味道啊。比如我先用假声唱，告诉我爱要怎么说，爱要怎么做。然后我的第二遍的时候，告诉我爱要怎么说，爱要怎么做，就是不同的味道了啊。真声的力度可能比假声更强一点，哎，我这边用假声，我下一遍更要力量的时候往前推的时候，哎，我用真声来啊，或者我又回到假声。好，总之就是我们有很多的声音色彩，这样的话让我们的歌唱，让我们的声音，让我们的音色变得更丰富更饱满啊。所以说要唱歌，尤其是现在的流行歌曲，你一定要学会用假声啊。不像80年代90年代那个时候的中国的流行歌曲，华语歌曲很多基本上都是用真声比较多
啊，那么后来到了这个 R&B 传入中国以后啊，因为 R&B 里面用了很多的假声，所以很多歌手呢也把假声用到了流行歌曲、抒情歌曲里面来。所以说呢，我们的流行歌曲变得更丰富了，唱法也更多元化了。啊，所以说你一定要学会用假声来唱歌，这样才能够让你的歌唱变得更好、更精彩。好，这一讲我们就讲到这里，希望今天的内容对你的歌唱有所帮助。如果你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尤教授谈音说乐我的频道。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我的歌由你来听，这就是我最幸福的事情。我的歌若能唱动你的心，我愿用一生的感情。